准备做早饭，这个是昨天晚上我俩剩的吃春饼的那个，把春饼溜溜，然后就吃剩菜。早饭溜完了以后，本来想着洗完脸漱完口就吃饭，结果一看屋里挺乱的，我也没看见老张的影儿，我说我要不然打扫打扫卫生吧，结果这一干就没停下来，一下就干了两个小时，从7点半一直干到9点半，热的那个菜都凉了。哎，老张倒挺老实，就在他那屋待着也不出来，反正我每天吧，我们两个人在的都是我给热好了放在桌子上，他一看见哎菜端到桌了，他就坐那吃，吃完一抹嘴走了，他都习惯了，现在又回到以前了，他又开始保持原有的习惯。我干半截活那脸干的呀，都没顾得擦油，没顾得梳头，说赶紧过来抹点擦脸油，然后梳完头又接着蹲地。这个洗涤剂是真省劲儿，蹲完地以后哎，就看哈犄角旮旯哪乱呗，就收拾呗，桌面上那东西乱摆的地儿还给它归原处，就哪儿是吧，原来在哪儿还给它放哪儿，就我就是这个习惯哈。好，楼梯底下呢也都是土了，好，我不回来嘛，肯定是没人擦。这个楼梯呢它是铁的，我们来时候就这样没换，就给上面刷了一层白漆，挺厚的，刷了好几层。后来不刷为什么？因为所有这些东西挥发物它都是有毒的，说再说这房子还指不定怎么着呢，就这么着吧。这下边都是我们家闺女的鞋，然后这边呢也是鞋柜里，一个是老张的，一个是我闺女的。老张还挺自觉的，他很利落，你别看他还可以啊，自己的都归置的整整齐齐，反而别人的不管。我呢特别爱这样蹲着擦地，就这么多年我都是这习惯，也就这两年开始用洗涤机哈。这两年加上忙了，原来也不工作嘛，也有的是时间，每天就擦呀，现在一忙了就不那么仔细了，这不快过节了吗？其实说实话这么蹲着也不太好，因为年龄越来越大吧，这样对腰不太好。然后实在是饿得不行了，晕了，我就赶紧过来弄饭。其实这时候就开始有一点情绪了哈，就觉得哎呀我家老张啊，你说你要是弄好了让我坐那儿一吃多好啊，是吧？你看我都得给摆好了码好了，他来了开始吃了，但我就不说话，以前也是不高兴了不说话，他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不高兴，然后积压久了呢就开始开骂了。后来我现在我决定改变一下哈，因为那天也是跟那个修女聊过以后，修女她不是学心理，那她也是心理咨询师哈，她就说你要好好说话，而且你要示弱，你要把你的需要告诉给对方，说你不说人家也不知道啊。然后吃饭的时候我就跟她说了，我说吃完饭你刷碗啊，她说为什么，我说家是两个人的，要不然以后你做饭我刷碗你选一个吧。然后等他还没开口呢，我就说，我说你看你也腰疼，我原来也心疼你，我说但是现在我也岁数大了，我的50斤肩膀也疼对吧，而且我每天一睁眼还要吃药呢，你都不用吃药，所以呢我们要互相关心。然后说完了吃完了他就那个去刷碗去了，收拾厨房规则也挺利落的，而且他还挺高兴的，我看也没不高兴，所以以前的模式出了问题，以后要慢慢的纠正过来，还是要有事儿好商量，有话好好说，打呀闹呀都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，尤其是不能冷战，越冷战是吧，积压的矛盾越多越不好。